大家好，我是罗富强。今天我们聊的话题是：美国带着猎狗群正在赶来，中国是时候对猎狗女王下手了。喜欢动物世界节目的人大多都知道，非洲草原上有一种臭名昭著的动物，被戏称为草原二哥，这就是猎狗。猎狗的形象特别丑陋，习性同样丑陋，其行动的最大特点就是喜欢不劳而获，依靠人多势众，组队抢夺狮子、老虎、猎豹等等动物捕获的猎物，而他们抢夺其他动物的猎物手段非常龌龊，那就是从别的动物身后非常龌龊的狠毒的掏肛。猎狗是一个母系社会的世界，猎狗之王是母系，而美国从二战开始争夺世界领导权、掠夺他国财富、欺凌他国的根本手段就是猎狗群围攻撕咬。美国就是一个活脱脱的猎狗女王。新加坡联合早报15日报道，一名要求匿名的高官当日向媒体透露，七国集团领导人在日本广岛出席峰会时将展现团结，支持在共同价值观的基础上，以共同方式与中国打交道，但也认同应让各国管理各自与北京的关系。这话的意思非常清楚，那就是这一次七国集团广岛峰会将讨论并形成一个很重大的决议。七国集团在今后将以集体方式与中国打交道。当然，因为七国集团每一个国家都有自己的主权，因此七国集团成员国还有自己的主权处理与中国的关系。说白了，就是两手对付中国，集体对付和单个对付。集体对付当然是很重大的利益问题和安全问题方面，形象点那就是当与中国无法达成共识，中国不退步不妥协的时候，他们就会采取围殴的方式对抗中国。这个要求匿名的美国高官还说，美国总统拜登此次到日本出席峰会，将表明华盛顿可在支持乌克兰的同时，也同印太地区维持前所未有的接触水平。对此，他还补充说，你可以期待的是G7领导人将表明我们团结一致，支持基于共同价值观的共同方式。与此同时，每个G7成员国将各自管理自己与中国的关系，但我们都在指导我们所有关系的原则上保持一致。这个所谓的一致主要体现在哪些方面呢？这名匿名官员说的是保障技术安全和对抗中国的经济胁迫。所谓保障技术安全，就是美国的主要目的之一了。美国一定要设法联合七国集团成员国一道，对中国进行半导体技术及产品的严密封锁，阻止中国通过技术进步带动经济进步。而所谓对抗中国的经济胁迫，那就更可笑了。明明是美国在试图联手全球更多国家对全世界搞经济胁迫，却猪八戒过河倒打一耙，污蔑中国，目的很清楚，那就是一定要把中国经济的前进步伐挡住拦住，避免中国对美国的超越，确保美国霸权。美国对媒体放风，其实不是说给中国听的，而是利用媒体事先造势，也是提前给七国集团成员国施加压力，这样有利于美国在峰会上实现组建猎狗群对抗中国的目标。狮子面对猎狗群的无耻行径，往往都是盯住猎狗女王下手，女王一废了，猎狗群立即失去了战斗力。今天这个猎狗女王的美国正在面临史上最严重的美债危机，银行正在接二连三的倒闭和陷入重大危机，是一只病入膏肓的猎狗。如果中国平价甚至折价抛售美债，美国哪怕是最终决定增发美债来摆脱危机，也没人会买，美国经济就会崩盘。或者只要中国与美国突然采取全面脱钩行动，哪怕中国受到较大损失，但美国的经济也一定会马上崩盘。中国只是破点皮，但美国就会断了腰。如果我们不动手，那就只有等待美国带着猎狗群过来抢夺中国财富了。
好，本期话题就到这里，我们下次见。